走吧，咱们回家。回家回家。嗯，他嘴在动。不用怕，他要帮了我呀。这鱼啊，现在还没清理，一般这种活呢都是小工去干。你呢，作为大厨，当菜少用吧。你们也早点休息吧，我可不能打扰你们新婚夫妻。要不我好好去睡沙发吧。那不行，万一他妈看见了，以为咱们俩吵架了呢，怎么解释呀？这个床也挺大的，咱们两个人一人睡一边，应该没问题。你确定？我确定。你喜欢那边。小鼎，我给你煮了一碗红糖水，身体不舒服的话早点休息。这可是他们家的招。既然都来了，就看看。你的笑容于我而言如阳光般灿烂，领导也是命情之深啊。哈，找什么干嘛呀？不好意思打扰你了。他在洗澡，确实又被你打扰到。你一边听题一边做卷子，三心二意啊。我来看看，同步率指标挺不错的。我看看啊。这味道确实不错，估计小明也会喜欢。你好，帮我加一份红糖糍粑打包。没事吧？别动，我看看。对了，小刚，以后在单位还是叫我季总吧。我喜欢的女孩说叫高妈妈，笑起来笑声很爽。就睡这边吧。我睡这边。那你早点休息，我还要复习一块功课。那你别太晚了。嗯。早点休息。嗯。好，早点休息。夏明，你谈过恋爱吗？没有。那你喜欢的人吗？当然有，高妈妈的笑声爽朗。给我吧，你走吧。确定？确定。赶紧点，你喝点这个乌鸡汤啊！你们来不说一声，早上你们做了这么一桌子的菜，我就不差点把家里厨房给烧了。就你那两把刷子，你还敢下厨？贼有自信，你说。学他爸爸这点啊！普通而自信。佳玲。我看你工作还是不太饱和呀，还有功夫去给同事介绍相亲对象。且南京特勤申报，你配合着一块处理，是非礼不讨好不学。干，小童，我那个朋友的弟弟，你打了电话，是个男的接的，说半句话就把电话给挂了。谁呀？我爸，我找对象，我爸妈都要过关的。老父亲有操我的心。